摄影师和妻子结婚20年了，可夫妻关系并不和睦。更出人意料的是，摄影师竟在地下室里还偷偷养了一个女佣，为她生孩子。本期起来看恐怖片《九号密室》。可是，当德叔给妻子读完他事先写好的干巴巴的20周年结婚誓词后，妻子脸都绿了。你还不如去世纪家园交友网上当一篇文章，都比这个强。可是德叔却拉着妻子的手说：“你知道我是爱你的就够了。”而他真正准备的却是：“无论富贵，是你就好。”这天夜里，德叔又在地下室里忙碌，妻子来找他，却发现了家里的房贷账单。他不想让德叔的经济负担太重，于是提出愿意搬去一个小一点的房子。不用，我可以养活我们俩，我就喜欢这里。接着妻子又提出他可以出去工作来减轻德叔的负担。可是一听到这儿，德叔的脸沉了下来，因为妻子9年前出去上班的时候和他的上司发生了关系，出于报复，那时的德叔就出轨了自家的女佣，结果还让妻子发现了，两人的婚姻就在那时出现了矛盾。妻子一次次的想要补偿德叔，甚至在家里玩了 cosplay， 可是德叔却一点也不解风情，一心扑在自己的工作上。为一对拍婚纱照的新婚夫妇耐心讲解，备受冷漠的妻子在一边冷嘲热讽，气得德叔只好先送走客人，一个人来到地下室锁上了门，独自冲了一包泡面。接着他挪开了墙上的照片，原来这里藏着一间暗房，将泡好的泡面带了进去。出人意料的是，里面竟然藏着一个人，暗房里还传出锁链的声音。接着他关上门开始办事了。镜头一转，德叔和妻子躺在了床上，他为自己准备了一份礼物，是他最喜欢的拼图，地下室里藏了姑娘的，那怎么能让外人知道？德叔气冲冲地来到地下室，匆忙找到暗房的钥匙，紧紧地握在手里，然后问妻子：你买意外保险了吗？听到肯定的答复后，他一头朝地下室里栽了下去，只听扑通一声，他也是个狠人。当妻子应声赶到时，德叔已经摔晕了，自己玩火玩过了，最终妻子一个人给拼图拼，德叔摔倒后已经不幸去世了。两人听了这话，各自表达了遗憾，就离开了德叔家。很快，德叔家里之前的女佣走了出来，原来妻子在救下德叔后，无意间发现了德叔这9年来做的丑事。妻子将女佣救了出来，后者作为答谢，愿意留下来免费照顾他。至于德叔，他其实还活着，只是被妻子囚禁在暗室里。妻子说这是恶魔应该得到的惩罚。在妻子念完那一串他写下的誓言后，影片结束了。想必这对夫妻在结婚初期是深爱着对方的，可是在岁月的洗礼下，这段感情已经变质了。至于谁对谁错，你怎么看？本期就到这里了，我是斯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